这样就搞错重点哦。哦，水道四坏球保送啊。这个球右边方向穿越出去，西之安打。狮队在八局下半的攻势啊，连续两位打者上垒，越来越有这个逆转追分的味道出现哦。走外角选掉四坏保送啊，这个半局王耀麟出现了第二次四坏球、应该是要喊个暂停了、许是决定这场比赛胜败最关键的一球。偏低四坏保送，大概气力放尽了，我觉得这个时候必须要换头了。没错，台钢队现在肖任问投手教练上来要换雷公啊。这个球打出来了，打出来了，同一支队又要再添分数了，而且哇，左岸手处理的时候多漏了一下，这支安打有两分的打点，现在同一支队把比数追到10-11啊，互开鲁格的一场比赛啊，这场的狮队的追分能力还是一直不断的在展现哦。哇，陈杰宪在这场比赛又是打左投，对，虽然不是先发，可是他打了两支安打，而且两支安打都打左投手啊。是，